为解决部落公墓满葬问题，秀林乡公所于113年3月28日在景美村3站办理秀林乡景美村布拉旦部落纳古墙启用仪式。秀林乡长王玫瑰、代表会主席骆燕玲、立委傅坤琪服务处主任柏江生、景美村长田广珍及各区代表、各村村长一同到场恭贺开幕仪式。我们一直努力，让我们3站部落的公墓能够走向公园化的一个发展。3次的会议，历经了1年多，终于在满葬的情况下通过了。这么多人的努力，才有今天让我们的祖先回家。终于完工了在这里要代表委员祝我们所有的乡亲都能够平安、健康、顺利。公所都非常的用心，也非常的积极的去处理每一个状况。我们再给王乡长跟公所团队一个最大的掌声。过去泰鲁格族传统殡葬习俗以土葬为主，本乡内18个部落、15座合法公墓早已不敷使用。受限山区环境，新建纳古塔难度高。秀林乡公所政策采用纳古墙形式，改善因墓地不足而产生的满葬、乱葬问题。秀林乡景美村3站公墓纳古墙工程，占地约416平方公尺，4座纳古墙双面设计，共8面墙。每面70个骨灰柜，总计560个柜位，每座墙两侧皆有精致陶板图腾，提供3站公墓纳古墙公墓公园良好的环境，更是推动秀林乡部落慎终追远，迈向部落公墓公园化好的开端。秀林乡公所美宣组报道。